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BCT-B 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BCT-B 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BCT-B 考试。BCT-B 听力考试分3部分，共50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一部分，第1到20题，每题听一次，请选出正确答案。现在开始第1题。1. 我昨天在网上订了火车票，1小时后开往太原的，请问在哪儿取票？看见那边的机器了吗？在那儿用身份证就能取。对话最可能发生在什么地方？2. 通知各部门，明天上午8点的会议改在10点了。好的，总经理，我马上通知。女的最可能是做什么工作的？3. 产品的价格我们可以接受，只是8月份才付款，晚了点儿。那就把付款时间提前1个月吧，咱们已经合作这么长时间了。男的建议什么时候付款？4. 小张呢？怎么好几天没看见他了？他去上海谈合作了，那个项目有些细节问题需要讨论。关于小张可以知道什么？5. 听说新来的李总是美国总部派来的，毕业于名牌大学。好像才30岁，真年轻。关于新来的李总可以知道什么？6. 您好，停车场在地下2层，门口这儿不能停车。哦，抱歉，我马上开走。女的刚才把车停在哪儿了？7. 上个月推出的新产品卖得怎么样？不错，除了跟各大超市合作外，我们还在电视上做了大量宣传。新产品为什么卖得不错？8. 小王怎么还没来？都9点10分了，咱们先开始吧。那会议记录怎么办？不是安排他来做吗？根据对话可以知道什么？9. 不好意思，让您久等了。
路上堵车堵得厉害。辛苦你了，我行李不多，其实你不用来接我的。女的为什么来晚了？10。您好，我是大成科技公司的，请问技术部在哪儿？在2楼，从楼梯上去左拐就是，在休息室旁边。技术部在哪儿？11。真抱歉，周末我们部门加班，不能陪你逛街了。没关系，工作最重要。下周咱们再找时间一起吃饭。他们周末本来打算做什么？12。哈尔滨最近天气怎么样？去那边带2件衬衫够吗？还是带件厚外套吧。天气预报说，最近有一股冷空气要来。男的应该准备什么衣服？13。合作伙伴打电话来说，已经把修改后的合同发到您的工作邮箱了。你去把它打印出来，顺便通知市场部，让他们把市场推广方案交给我。根据对话，女的应该去做什么？14。我刚买的电脑速度怎么这么慢？收个邮件都要半天。你装的游戏软件太多了，删掉一些吧。女的建议做什么？15。王经理，新员工什么时候可以办入职手续？暂时安排在8月份，这个月我要去海南一趟。他们在讨论什么？16。刘总，我的长处是跟人打交道，如果能到销售部工作最好。我会考虑一下，下周给你答复。男的提出了什么要求？17。虽然我只在北京待了3天，但是对这儿的印象非常好。您下次来北京，我一定带您多逛逛，祝您一路平安。他们最可能在做什么？18。又去人才市场了，今天投了几份简历？投了5份，不过只有1家公司的工资待遇还可以。根据对话，女的最近在做什么
19。小夏，周总让你提醒老杨别忘了带计划书。老杨临时有事，把计划书发给我了，由我来介绍。谁来介绍计划书？20。新闻上说，北方最近遭受了历史上少见的极度寒冷天气。是啊，当地经济为此损失了50多亿元呢。根据新闻内容，下列哪项正确？第二部分，第21到35题，每题听一次，请选出正确答案。现在开始第21题。21，您要办个人业务还是公司业务？公司业务，我要汇款。您先取个号，然后在那边等一下。好的，谢谢。男的要做什么？22，明天要在公司年会上做总结，可我还没准备好，怎么办呢？你又不是第一次发言，放松点儿，没问题的。你不知道，我们总经理要求非常严格。别紧张，要不你先练习练习。男的感觉怎么样？23，您一共消费了680元，请问是刷卡还是付现金？付现金。哦，不好意思，现金不够，还是刷卡吧。好的，另外这是我们店赠送的消费券，期待您下次光临。谢谢。男的选择怎么付钱？24，欢迎你加入公司，什么时候能来上班？随时都可以。那就明天来报到吧，找一下人力资源部的王经理。好的，感谢您对我的信任。女的明天应该做什么？25，我想订一个明天晚上7点的包间，要环境好点的。只剩下一个大包间了，最低消费1500。您一共几个人？还不确定，暂时订10个人，也可能会多2个。那这个包间正合适，最多可以坐12个人。女的对包间有什么要求？26，你出差回来了，怎么样？有进展吗？还不错，我们很快就能跟对方公司签合同了。那太好了。对了，今天晚上有个晚宴，你去吗？我不去了，刚回来，有点累。女的为什么不参加今天的晚宴？27，
咱们部门要买3台投影仪，这件事由你来负责。没问题。买什么品牌的？什么品牌都行，总价不要超过10万。好，我马上去办。关于购买投影仪，下列哪项正确？28，你们公司怎么到现在都没把钱打过来？我们的会计去广州了，您看月底付款行吗？我不管什么原因，如果3天之内钱还没到账，我就告你们违约。请您放心，我们马上处理，尽快把钱打过去。男的是什么语气？29，听说对手是一家刚刚上市的公司，资金足，管理先进。他们公司是不错，可论技术还是我们公司最好。那倒是，技术上我们还是领先的。不过咱们还是得赶紧回去准备明天的材料。对手公司的情况怎么样？30，怎么样，在公司工作还习惯吧？来了1个月了，基本适应了。有件事希望你注意一下，公司规定员工不能利用办公时间上网购物。不好意思，经理，我以后不会了。男的在做什么？31，这个报价单我们3个部门讨论过了，您看一下。男士 T 恤100元，定价有点低了，这批货成本很高的。那女士 T 恤的报价是90元，您觉得合适吗？这个价格可以。根据对话，男士 T 恤最后报价可能是多少？32，我刚办了会员卡，从明天开始每天去健身房锻炼。比起健身房，我更喜欢有空的时候去外边走走。早就听说你喜欢旅行，都去过哪儿了？欧洲很多国家都去过了，今年打算去非洲看看。根据对话，女的有什么爱好？33，明天就是10号了，我们公司委托你们的项目完成了吗？真是抱歉，陈先生，可能还需要1个星期。不是说好10号完成的吗？还有一些手续没办完，办完以后我马上跟您联系。项目进展情况怎么样？34，质量检查结果出来了吗？出来了，咱们的产品没问题。那你马上告诉对方公司，我们不会赔偿。要通知律师做些准备吗？根据对话，可以知道什么？
35。这些都是传真机吗？对，有2种，一种是自动的，电话拨通以后直接按开始就把传真发出去了。还有一种和电话连在一起，需要对方先接电话，然后你告诉他要发传真，他给你传真信号才行。我要这种跟电话连在一起的。好，我给您开单子。根据对话可以知道什么？第3部分，第36到50题，听5段短文，每段短文听1次，请根据问题选出正确答案。第36到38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乘坐 CA4111 次航班由拉萨经本站飞往北京的旅客请注意，乘坐 CA4111 次航班由拉萨经本站飞往北京的旅客请注意，我们抱歉地通知您，由于飞机在本站出现机械故障，不能按时起飞，起飞时间推迟到12点30分。此外， CA4111 次航班的登机口由22号改为29号，请您前往29号登机口候机。由此带来的不便，我们深表歉意。如果您有什么疑问，请与服务台工作人员联系，或拨打电话1297-000-4567。祝您旅途愉快。36，飞机为什么晚点了？37，飞机将在几点起飞？38，乘客应该在哪个登机口登机第39到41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老王去商店买烟，烟的价格是29元。老王没有打火机，跟老板说：“送我一个打火机吧，才1块钱。”老板没送。不一会儿，小明去买烟，烟还是29元。他跟老板说：“这烟太贵了，便宜1块钱吧。”老板答应了。小明用这1块钱买了一个打火机。第一种情况，老王让老板送他一个打火机，老板觉得自己虽然在烟上赚钱了，可是在打火机上没赚钱。第二种情况，虽然烟便宜了1块钱，可是老板认为2个商品都赚钱了，所以他愿意选择第二种情况。其实很多事情换一种做法，结果就不同了。39，小明买了什么？40，老板为什么没送老王打火机？41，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什么？
第42到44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尊敬的来宾，亲爱的同事，大家好。在新年来临之际，请允许我代表公司向各位合作伙伴的到来表示热烈欢迎，感谢你们光临今晚的宴会。同时，也请允许我向各位同事致以节日的问候和衷心的感谢，感谢你们1年来的辛勤工作。过去1年里，国家出台了很多利好政策，为我们打开了市场之门。借此东风，公司全体员工携手奋进，各位合作伙伴大力支持，信诚公司取得了优异成绩，销售额首次超过5000万美元。新的1年里，公司将和各位合作伙伴进一步加强合作，同时进一步团结全体员工，努力拼搏，争取再创辉煌业绩。我提议，为了信诚公司的美好明天，为了各位来宾和全体员工的家庭和睦、身体健康，干杯。42，这是什么场合下的发言？43，过去的1年里，信诚公司的销售额是多少？44，哪一项不是信诚公司取得优异成绩的原因？第45到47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你遇到过这种情况吗？想写一个汉字，拿起笔来却发现忘了怎么写。有人在北京做了调查，发现70%的人都遇到过这种情况。现在人们普遍使用电脑和手机打字，用笔写汉字的机会越来越少。如果一个外国学生不会写汉字，那么说明他的汉语水平还有待提高。如果一个中国人不会写汉字，则会被认为素质不高，是没有文化的人。有专家表示，提笔忘字已经成为现代社会普遍存在的现象，因此专家建议人们经常拿起笔来写写日记，做做记录，为自己创造一些书写汉字的机会。45，调查是在哪儿进行的？46， 70%的受访者有什么样的共同点？47，专家建议什么第48到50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你知道大学生毕业后第一份工作会做多长时间吗？英才网的统计结果发现，1/3的大学生第一份工作做不到1年。他们的辞职原因主要有3个：一是觉得没有发展空间，2是工资待遇低，3是不喜欢所在的行业。2012年毕业的大学生有40%工作半年就辞职了，少数人甚至1年里换了5次工作。这些刚刚工作的大学生，大部分都是家里唯一的孩子，常常以自我为中心，不能和领导、同事相处融洽，工作中遇到一点不顺心的事，
就容易选择放弃。对于这样的工作态度，很多人都表示担忧。48. 英才网对什么问题做了统计？49. 哪项不是大学毕业生辞职的主要原因？50. 2012年毕业的大学生里，有多少工作半年就辞职了听力考试现在结束。